冰箱怎么选呢？今天来教你们怎么选冰箱。我看好多博主推荐各种各样的冰箱，但是你说性价比怎么样啊？对吧？到底好不好啊？不知道，而且真的很少有人把冰箱怎么选这个事情讲得很明白的。所以今天还是一期干货视频，我会用非常简单的方式教给你们如何选冰箱啊，还是一个万能公式：安装尺寸加冰箱类型加冰箱容量加保鲜功能加异味控制加能效。为了方便你们理解，我也会用我们家的海尔518冰箱举例子。第一个，确定安装尺寸，这个非常重要，一定要提前量好几个数据啊，一个是摆放位置的长宽高，然后每个要经过门的长宽高，还有电梯的长宽高啊。如果是楼梯的长宽高也要量好，避免你买一个太大的冰箱，对吧？放不下，或者是门过不去。我之前就犯过，冰箱是可以放下，但是门过不去啊，这样的低级错误啊，前车之鉴啊。好，第二个，选对冰箱类型。如果你要做嵌入式的冰箱，那一定要选底部散热的。如果说是正常摆放的话啊，散热位置就没那么重要了。但是底部散热的依然会更好一些，因为你可以贴边放，对吧？更节省空间。你比如说我家海尔518冰箱它就是底部散热。虽然说现在不是嵌入摆放，但是我就是可以贴边放啊，这样一来少了很多卫生死角，二来还省下了不少空间。另外如果你家准备做嵌入式的冰箱尺寸厚度一定要选594毫米的。为什么是594毫米啊？因为600毫米国际的一个标准橱柜的尺寸厚度。一，你要减3毫米的防止墙体变形吧。第二你要减2毫米的噪音共振。第三，你还要减1毫米的橱柜偏差所以它就等于594毫米。这是一个比较科学的超薄零件的尺寸再说回我们家冰箱，对吧？为什么买它，也是因为它就是594毫米。虽然现在没有做嵌入式，但是未来，对吧？如果说搬了新家，肯定是要做一个嵌入式，到时候就直接不用换冰箱了。第三个，冰箱容量非常重要，3口之家肯定知道，尤其是跟父母住得近的，冰箱根本塞不下。所以同样的体积，容量越大越好，这个你就只能自己对比了我当时也对比了很久，海尔518就是518升的意思4开门518升容量，非常能装。我现在独居就根本装不满，我这是专门为了拍摄好看买了好多东西装进去的真的是太能装了。就是那第四个就是保鲜功能我认为也是冰箱最核心最重要的功能。现如今冰箱不仅是保证不坏了，对吧？保鲜已经是成为冰箱最重要的意义所在，保鲜效果越好越省心。所以你要选什么呢？干湿分储的，这样你才能更保鲜。光这么说你们可能没什么概念还是给你们举例子。你比如说海尔518，它这部分就是一个常规的冷藏区，但是这个盒子里面它是一个专门的湿区冷藏。比如说你把蔬菜呀、水果呀放在里面，它就会缩水。你放7天再拿出来，新鲜程度堪比第一天。这个功能最好使用，尤其是对上班族特别友好，对吧？你周末买一堆水果蔬菜回来放在里面，一囤一周的量，很省心。那这个盒子里它就是干区冷藏可以放什么呢？比如说一些蛋白粉咖啡豆大枣、枸杞、中药等等等等。这个区域它就可以做到9个月不反潮，尤其是开封的放在里面特别棒。然后还要注意有一点，就是市面上有一些冰箱干区湿区它是在同一个抽屉的，通过滑动模块来切换，这样其实它的效果是不如干湿分储的效果好的，在选的时候要注意。然后冷冻区传统的冰箱它是没有保鲜功能的，现在你要是买新的冰箱就要买冷冻区，也要有保鲜功能。你比如说海尔518，它就是利用风机遮蔽技术来阻隔热气滑霜回流，从而来达到恒温保鲜。牛肉30天保鲜，原汁原味。而且它冷冻区里面还有一个宽幅变温区，温度是可以根据需求用 APP 去调节的零下20度到5度，冷藏或者是冷冻可以随时切换。第5个应该每个人都有感受异味控制很重要好像每个都很重要冰箱里的异味问题应该每个人都深有感触吧。异味串味妈呀，很多东西真的我都不想往冰箱放，所以现在早就有除菌除异味的这种冰箱了当然每家的技术可能各有不同，你比如说海尔518，它是 APP 超净系统，可以除菌、除异味、除病毒、降农残、防霉菌，5效合一，在很大程度上可以避免异味的产生。一定要买能除异味的要不然等到有异味的时候，你真的还是会后悔。第6个，能效，听人劝，
一定要买1级能效的。最早我们家就有一个耗能比较高的冰箱，每个月光这个冰箱的电费就大几十万，真的扛不住。后来换了以后1级变频，海尔518，你看这么大一只，对吧？各种功能，但是非常省电，一天不到1度电。按照民用电来算，一天也就5毛钱左右。如果说你贪图便宜买了一个能耗高的，那到后期你发现哇，电费怎么这么贵的时候，准后悔。OK， 基本上就这些。如果说你们还有任何问题可以在评论区问我，尽量不要私信，因为私信太多了，根本看不到。如果实在不知道该选什么，也可以抄我作业。海尔518。性价比各方面都是非常的调了很久，而且你还可以以旧换新，还会送你一个3年的延保。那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了。更多干货好物测评分享，可以关注我的主页我是苏苏，更新不易。